所以为什么会有这种越睡越累的情况？其实大家有时候很忽略到说，睡眠的状态会受一些睡眠呼吸的影响。这一般人很常会忽略啊。譬如说啦，有时候你已经睡着了，可是睡觉中被中断，那为什么呢？有的时候是因为我们人在睡觉中，有时候有的人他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状况。这个大家很容易会忽略。你可能会常常听到枕边的人在打呼，我睡觉睡就忽然不呼吸了，睡眠就停下来了。那这个当然就会大大的影响你的睡眠品质。所以说平常觉得浅眠啊，容易醒，这是可能跟呼吸中止症是有关系，甚至是这类比较严重的问题的。那医生要不要稍微跟大家讲解一下呼吸中止症是什么样的状况？我们一般定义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大概分成2块，一个是所谓的呼吸的中止，第二个是呼吸的不足。那一般定义就是认为说，在1个小时的睡眠当中，你睡眠有中止到5次以上，那就认为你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状况。那什么叫呼吸中止？就是完全都不呼吸了。那这个时间甚至有到10秒钟的时间。你说真的就是停止呼吸？对，就停止呼吸了。那另外一个呼吸不足就是说，你有在呼吸，可是呼吸的气流受到影响了，你呼吸的量变得很小，50%以下，或甚至达到血氧中掉下来的状况。那这个也是一种睡眠呼吸中止的一个情况。那1个小时的次数如果到了足够的次数的时候，就被定义为有睡眠呼吸中止症。